新老版本的妲己变化可不是一点一点大啊！来看今天粉丝举报，王者英雄变老后的样子。会不会我们的爱会被风吹向大海，不再回来。好家伙，全都变老了，但感觉凯还是压迫感满满的，就是不知道老了以后还能不能提得动刀了。下一个，据说用输入法打出只要你不接出来的句子能体现你的心酸程度，大家打出来的都是什么呢？用输入法打出只要你不就会很心酸，我来试试，只要你不离开我。我靠，怎么还 emo 上了？这不太对劲吧，兄弟们，你们的是什么？下一个，新版妲己 VS 老版妲己，你更喜欢哪一个？老版妲己，是性情丰富妲己，注意了。我想大部分的人都是喜欢老版的妲己吧，新版的长得没有老版的好看，就连有些地方的布料也变多了，兄弟们懂的都懂。那你们是喜欢新版的还是老版的呢？下一个。痛快，痛快！我只需要略微出手，就一只天庭的极限，记得吗？那年我棒打天宫，不知道什么叫对手，俺老孙九九八十一难都闯过来了。你那点生活的磨难又算得了什么？没想到猴子也是个狠人啊！这语录也太经典了，说的也是，那点生活的磨难又算得了什么呢？下一个。第一个是什么英雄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还有他那个眼神是怎么回事？我感觉有点不对劲啊，你们觉得呢？下一个，逆袭前的鲁班。逆袭后的鲁班，事业向心发展。小鲁班不仅长得可爱，没想到还这么扛揍，能正面接下凯皇一击还活蹦乱跳的，他也是第一弹了吧。